这是原始森林里的神秘水果，叫巴洪萨古巴拉，现在为你揭开它的神秘面纱。为了采集更多食物，土著人全员出动，我们一行人进入密林深处。原始森林里根本没有路，我们披荆斩棘寻找了4个小时，终于发现了目标。这是一种叫撒菇的树，马村长先用斧头把树皮剥开，再用木锥把树干打碎。男人们一拥而上，工作开始了。撒菇树的树皮很厚，土著人必须用木棍把外皮层层剥开。最终剩余的部分并不多，这种白色的树心就是土著人的水果巴洪萨古巴拉。啊？他们没打理的吗？这马库斯还怕我吃错了，因为有的不能吃。他说吃完之后肚子疼啊，看肚子疼，吃完之后肚子疼。我觉得这个就是原始森林里面的水果了，哎，我觉得这非常好。撒菇树全身是宝，吃完了树心，现在轮到女人上场，她们要把树屑做成面粉，这就是她们的主食了。这个我们下集再说。